政治焦点持续来关注，是检方侦办了金华城弊案，昨天是以证人身份，总共是约谈了11人，而当中呢也包括是东森集团总裁王令麟，另外呢还有东森电视总裁张高翔，以及基隆市副市长邱佩玲，而其中贺见了博弈教父陈盈柱，所有人讯后都请回了。但是针对检方的约谈内容，像是邱佩玲很低调，他说侦查不公开，不方便多说。不过根据了解呢，这回检联主要是希望能够厘清企业捐助柯文哲或是民众党政治现金的模式，借此来爬出这民众党周围组织相关金流。倒是昨天爆出来柯文哲贴身秘书橘子徐子瑜，到现在呢赴日未归，传出检联解密柯文哲随身碟账册之后，发现橘子呢曾经经手了陈盈柱300万元的现金捐款，而这些钱呢全都是用在装潢台玻大楼办公室。所以陈盈柱到案之后，他向检方说了，他当时是请员工拿现金给徐子瑜。事实上也可以说，陈盈柱真的是来头不小。过往他曾经因为涉嫌洗钱以及赌博罪遭到缓起诉处分，但是包含了2名共犯在内，需要缴纳国库将近10亿元，创下史上最高额处分金记录。而由于呢，他喜欢1122这一组数字，在嘉义呢，甚至还有1122的传说。民众党在台玻大楼的新办公室才刚落成不久，现在传出当中有300万元的装潢费都是来自嘉义博弈大亨陈盈柱。陈盈柱8号才遭北检列为金华城案证人，被约谈，隔天马上再被周刊踢爆，检联解密柯文哲 USB 里的账册，发现橘子徐子瑜经手了这笔300万元的捐款用于装潢，且陈盈柱到案时说是请员工拿现金给徐子瑜。我不晓得啊，这些东西我都不清楚啊，所以我也没有办法回应。装潢它就是有财务部门去处理的嘛，是我们党对于近周刊的相关报道，它不断传出很多乌龙的讯息，我们已经不想要再回应了，我们也不想要是他起舞。民众党立法院党团主任陈志涵说不愿理会周刊，却也不直接否认。而陈盈柱身为嘉义知名地方人士，民众党在嘉义是否也曾受过陈盈柱的帮助？民众党嘉义党部主委张其凯也不愿多做回应，让外界雾里看花。过去柯文哲也大打他跟蓝绿不同，他绝对非常单纯的心目中只有市民，他不会跟复杂的人士交往，前乡矛盾的做法，我想国人是越来看得越清楚。从财团到有地下首富之称的陈盈柱，都和柯文哲扯上关系，清廉形象不在，民众党恐怕不是打打模糊仗就能轻轻带过。记者吴璇、君玲和婷采访报道。